我每天晚上都会把老婆锁在屋里，然后自己拿着一把生锈的割网刀，趴在门口守到天亮。村里人都骂我不是东西，说我白天打老婆就算了，现在晚上还要把她关起来，连最后一条活路都不给。可他们不知道，我所住的不是她的自由，而是怕讨债的混混半夜摸进来把她拖走。我是个穿越者，一觉睡醒，发现自己竟穿到了一个落后的小渔村，成了一个输光家产、欠下高利贷，还准备把老婆卖掉抵债的烂赌鬼身上。原主带着2个混混进门抓自己的老婆，结果在争执中撞在桌角上，一命呜呼了。我是个钓鱼佬，也是靠海鲜生意起家的狠。前世一次海钓，遇到了一只巨型龙螯，由于它的体型过于庞大，鱼线直接被它拉断了。而我不想放弃眼前的巨物，我抄起一旁的重型弹射鱼枪，直接跳下水，凭借对自身实力的自信和手中的装备，成功将其捕获。可还未等我高兴，不知何时，在我的身旁不远处，平静的水面突然出现了巨大的漩涡。我拼命往外游，却无济于事，和他一同被卷入了漩涡之中，便昏迷了过去。就这样，我穿越了。老大那废物没气儿了，这小娘们长得水灵，咱们兄弟今天有福了。瘦猴满脸奸笑，我猛地睁开眼，视线穿过昏暗的破屋，2个男人，一胖一瘦，正将一个浑身发抖的女人死死堵在墙角。那是原主的妻子秋月。带头的穿黑皮夹克的胖子王金彪冷笑一声，伸出脏手，一把抓向秋月的衣领。负债妻偿，老子先来！我梳理完所有的记忆，开始正式接手这个地狱开局。秋月绝望的尖叫，死死闭上了眼睛。就在这个瞬间，我一把抓住了他的手，腰腹绷紧，右腿抡圆，带着恐怖的风声，一脚踹在了刺人上。王金彪180多斤的身体直接横飞出去，在泥地上接连翻滚，重重撞在烂砖墙上。我活动了一下手腕，没想到这具身体竟然有着如此恐怖的怪力。彪哥，瘦猴吓破了胆，连滚带爬的跑过去扶人。你没事吧，彪哥？我没有停留，大步上前，一把将缩成一团的秋月拉回来，严严实实的护在身后。王金彪咳出一口带着血丝的泥水，睁着绿豆眼，活见鬼一样死盯着我。林海，你他妈居然没死！他一把推开瘦猴，恼羞成怒的爬起来，咔嗒一声，从兜里拔出一把弹簧刀，刀尖直指我的面部。林海，你敢踹老子，活腻歪了是不是？老大，你看他还护着那妮子呢，今天连他一块废了。瘦猴躲在王金彪身后，指着我叫嚣。我拍了拍手上的泥水，冷冷的看着王金彪，一步步走过去。王金彪被我的力气吓到了，后退了一步，随即又挺直腰板。是昨天你自己说的，你欠我200块外加100块利息，你还不上就把你老婆卖给我们抵债。我嗤笑一声，拿老婆抵债，那是昨天的我说的话，关今天的我什么事？老大他想赖账。王金彪恼羞成怒，上去摁住他，老子要给他点颜色看看。瘦猴一个踉跄朝我扑来，我没躲，抬腿一记刚猛的正踹，直接将他推飞。我的目光转向王金彪，见手下瞬间被秒，王金彪肉眼可见的慌了，他死死攥着弹簧刀状态，手腕一翻，恶狠狠地朝我腹部堵。王金彪那斤180斤的肥壮身躯重重砸在后面桌上，木桌瞬间散架。老大！地上的瘦猴惊叫。我没给王金彪喘息的机会，一步上前，膝盖顶住他的后背，一把夺下他手里的弹簧刀，冰冷的刀刃直接贴上了他的侧脸。刚刚还嚣张至极的王金彪，此刻被压得动弹不得，冷汗瞬间浸透了黑皮夹克。钱我可以还，不过我还需要时间。我用刀面拍了拍他的脸，你现在弄死我1分钱都拿不到。林海，你敢动我，我大哥！你大哥，他要是知道你把钱弄丢了，你猜你会是什么下场？我压低声音打断他。王金彪声音发飘。你胡说什么？我记得原主那个烂赌鬼，前2天听墙根的时候，听到王金彪把一笔巨款搞丢了。看着王金彪狗急跳墙的样子，我猜他根本没上报，正准备要一笔账跑路呢。我站起身俯视着他。7天，我连本带利给你300块，但是现在带着你的人给我滚！你放屁！你3天前就是这么说的，老子凭什么信你？我没废话，从废墟里摸出一截炭笔，扯过一张破纸，刷刷写下一张字据，一把拍在他的胸口。我盯着他的眼睛，犹如饿狼。那你要是再敢来惹事，别怪我不客气。王金彪死死捏着那张纸条，权衡片刻，后退了2步。行，老子就再等你7天。7天后，你要是拿不出这300块，我们走着瞧。滚！彪哥，等等我！哎呦！屋内死一般寂静，只剩下门外的风声。我扔掉手里夺来的弹簧刀，深吸了一口气，强行压下这具身体里刚刚被激起的暴力与杀意，转过身看向缩在角落里的秋月。秋月对上我的视线，死命往墙角缩了缩，双手紧紧抱住膝盖，眼泪瞬间决堤。你还要干什么？听着他的呜咽，我心头一阵发紧，暗骂原主真是畜生。我脱下身上那件还算干爽的外套，走过去蹲下，不顾他的挣扎，披在他的肩膀上。别怕，从前那个混蛋已经死了，从今往后谁也不能再让你受1分委屈。我说的。
似乎是感觉到了我的改变，他的哭声越来越大。林海，你个王八蛋！我抱住他，任由他发泄着这几年积压的恐惧和委屈。好一会儿，他才慢慢平静下来，低下头，只剩下几声抽烟，手上还死死攥着我披给他的那件破布衫。我松开手，站起身，目光扫过四周，泥墙漏风，木桌散架，没有钱，没有粮，什么都没有。我从墙角一把抓起个破网兜和一把生锈的铁钩。我先去弄点吃的，你在屋子里躲好。等一下，你把外套穿上吧。好。说完，我穿起外套，毫不犹豫地一头扎进了门外的狂风暴雨中。我先去了离得比较近的村口浅滩，顶着暴雨翻找了半天，根本找不到能填饱肚子的活物。看来想要破局，只能去别人都不敢去的地方。凭着原主的记忆，我顶着暴雨在泥泞的山路上狂奔，直奔村子几公里外的黑龙深潭。站在陡峭的黑礁石上，下方是翻滚的墨色巨浪。这里对其他人来说是禁区，但是对我来说却是机缘。作为前世顶级渔王，我从小跟师傅学闭气的法子，靠着闭气时间长，在海里讨生活。后来靠着海鲜生意，成了远近闻名的海鲜大王。本以为能享受享受，没想到给我干穿越了。好在原主虽然烂赌，但还有个强悍的身体，加上我的闭气法子，可以到更深处去寻找更好的海货。我始终坚信，风浪越大，鱼越贵。我脱下外套，纵身跃入海中。昏暗的水底一冷，我辨明方向，径直朝更深处的礁底前去。就在我准备搜寻猎物时，一扁涂生，一股强横的海底暗流毫无预兆地从侧面涌进来。这股力量霸道至极，就像一只无形的巨手，猛地拽住我的身体，狠狠向前方那盘犹如剃刀般锋利的珊瑚礁石上撞去。这要是撞实了，瞬间就会被开膛破肚。操！我心中暗骂。在即将撞上暗礁的千钧一发之际，我腰腹核心猛地收紧，双腿在水中一个极限扭转，右手如鹰爪般探出，食指如钢钉般狠狠抠进了旁边一块坚硬的花岗岩石缝里，指节发出闷响，手臂上的青筋暴起。我就这样死死挂在岩壁上，足足撑了1分多钟，暗流才终于过去。我缓缓吐出一口水泡，刚准备松开抠住石缝的手，眼角的余光却猛地一拧，就在我手指抠住的这道狭长石缝最深处，一抹刺眼的金黄色灵光在水下闪过。野生大黄，这年头近海早就被绝户网捞得差不多了。看着体型的流线和鳞片的光泽，绝对是一条足有4、5斤重的极品老海螺。这在镇上的国营饭店里，绝对是能换大钱的硬通货。我没有丝毫犹豫，左手的生锈铁钩瞬间弹出，噗的一声，钩头语塞，发力拽进网兜。黄鱼突出的瞬间，血腥味散开，前方水流突然发直，一团庞大的阴影无声逼近，一只露出2排洁白牙齿、面带微笑的大白鲨缓缓向我游来。这个鲨鱼体长3米左右，它应该是闻到了黄鱼的血腥味，但它没有立刻攻击，而是围着我游弋，似乎在计划如何抢我的货。水下光线昏暗，那张长满倒刺的巨口微张，嘴角诡异的上扬。突然，微笑瞬间收敛，大白鲨如鱼雷般猛然加速，直接用庞大的身躯朝我正面冲撞。我双腿死死在岩壁上一蹬，惊险闪过，鲨鱼擦身撞在礁石上，强大的水流掀得我连翻2圈，一击不中，它迅速折返。我们在深海中死死拉扯了几个回合，他终于失去耐心，再次露出那张恐怖的笑脸，张开血盆大口，直奔我手里的网兜涌向。我没退，在这片海，抢我的猎物就是找死。左手护死网兜，右手反拔腰间的割网刀，在他咬下来的千钧一发之际，我一脚重重爆踹在他最脆弱的臂尖上。大白鲨身形猛地一顿，借着这个空档，我右手挥刀，一刀狠狠割开他的腮裂，鲨鱼血瞬间在海水中弥漫。大白鲨赤头发红，剧烈翻滚着，搅起漫天泥沙，最终忌惮地看了我一眼，一甩尾鳍，遁入深海。他逃窜时，巨大的尾鳍重重拍击在下方的礁底，泥沙如沙尘暴般翻涌，几块碎石崩塌，被这股狂暴的震动掀翻了老巢。泥底深处一阵剧烈松动，2只通体发青、钳子比成人拳头还大的野生巨型青蟹被迫窜了出来，张牙舞爪的朝我挥舞。好家伙，买1送2！我冷笑一声，水下灵活避开蟹钳攻击，双手同时探出，一左一右，精准死扣蟹壳2段，将这2只足有3斤重的极品天蟹一并塞入网兜，拉丝成茧。大概又过去了2分钟，感觉到肺部终于传来了一丝需要换气的警告。我见好就收，双腿猛地一蹬海底礁石，借着浮力，带着沉甸甸的网兜，像一只离弦的箭般向海面急速上来。哗啦，我破水而出，抹了一把脸上的海水，大口贪婪地呼吸着空气，隔着网兜看着里面剧烈翻腾的金黄色大黄鱼和张牙舞爪的巨型青蟹，我眼底闪过一丝狠厉。我拎着网兜游向岸边，脚刚踩上湿滑的沙滩，还没来得及喘口气，前方不远处的礁石后却突然闪出3道阴冷的身影。3个人穿着破雨衣，手里提着带倒刺的鱼叉和生锈的铁棍，呈扇形死死堵住了我回村的必经之路。看清中间的人的脸，我眼神一凛，这是村里的老流氓赖皮狗，平时专跟着王金彪干些催收打杂的脏活。哟，我们林大赌王原来在这儿啊，真是叫老子一顿好找啊！赖皮狗目光贪婪地盯在我的网兜上，看到那条大黄鱼，眼睛瞬间直了。嘿呦，你这废物居然也能捕到鱼啊！这样吧，你把东西留下，哥几个给你留一口气儿，怎么样啊？
他身边的几个小弟也跟着大笑。我站在原地，连眼皮都没眨，甩了甩生锈铁钩上的水珠，目光像看死人一样扫过他们。滚开！好狗不挡道！笑声戛然而止，赖皮狗旁边的一个混混勃然大怒，举起铁棍当头砸下。我微微偏头，铁棍擦着耳根砸空。借着他前扑的破绽，我往前猛跨半步，右手铁钩的粗木柄狠狠向上撩击，精准砸在他的下巴上。混混惨叫着倒翻出去，满嘴是血的砸在沙滩上。一起上，废了他！赖皮狗大惊失色，大吼一声，和剩下的一人端着鱼叉同时向我扑来。我侧身滑步，一把抓住刺来的鱼叉木柄，右腿如钢鞭般猛然发力，一记势大力沉的侧踹狠狠扫在另一人的肋骨上，那人也被我打飞出去，捂着肋骨在泥水里哀嚎。最后只剩下赖皮狗，他握着鱼叉的手已经开始发抖，他大概也想不通，这个平时被人随便拿捏的烂泥，怎么突然变成了杀神。我一步上前，夺过他手里的鱼叉，膝盖猛地发力顶在他的腹部。赖皮狗嘴里甩出口水，像一只熟透的虾米一样弓起腰，重重跪在泥沙里，但他似乎并不害怕，甚至还有一点兴奋。你倒是打爽了，就不知道你那水灵灵的小娘们儿。王金彪刚才那般狂妄，怎么可能轻易被我几句空头支票吓退？我脑门上瞬间惊出一层冷汗。他料定了我要出门，特意派人在这儿拖住我，他自己去杀回马枪了。你们把秋月怎么了？我把赖皮狗踩得他肋骨咯咯作响。赖皮狗一边吐血一边狞笑。彪哥说，既然你敢威胁他，那小娘们她今天就先收了当利息。王八蛋活腻歪了！王金彪，你若敢动他一根头发，我今天就要你的命！我一脚将赖皮狗踢晕过去，一把抄起地上的网兜，像一头发疯的凶兽，迎着狂风暴雨，沿着石华山路，朝着老屋的方向狂飙。刚到院门口，我看到老屋的房门大开，屋内传来男人的狂笑和女人的呼救声。我迅速冲进屋内，王金彪和那个售后此时把秋月逼到了墙角，眼前的景象让我字字入骨。秋月手里不知从哪儿找来了一截草绳，正死死勒住自己的脖子。想死没那么容易，他宁可自杀，也绝不受辱。你男人早就跑了，你还是乖乖过来吧。你们这群王八羔子，老子废了你们！我发出一声如雷霆般的暴喝，借着前冲的恐怖惯性，一个凌空飞踹结结实实的踹在王金彪的后心上，近180斤的壮汉直接被我踹得像炮弹一样飞了出去，撞塌了破旧不堪的灶台。我一个箭步冲到秋月面前，一把夺下他手中那截已经被血勒出深痕的草绳。秋月此时双眼紧闭，原本苍白的脸此刻憋成了骇人的铁青色。我把他抱进屋，小心翼翼地放在木板床上。刚转过身，王金彪从废墟里爬起来，吐出一口血。他顺手抄起灶台旁的一把秀才刀，双目赤红地冲了过来。林海，老子今天宰了你！我不退反进，侧身避开胡乱劈下的刀锋，腰腹瞬间爆发，一记极其凶悍的震踹，狠狠灌在王金彪的肚子上。王金彪像只煮熟的虾米，惨叫一声，连人带刀倒飞出去，重重砸在院子的泥水里。门外的瘦猴吓得面无人色，双腿打软瘫在烂泥里，他连滚带爬的往院门外缩，根本不敢上前帮忙。我跨出门槛，居高临下的俯视着他，声音冷如冰渣：你他娘的不想要命了是吧？再敢踏进我院子半步，我先剁了你陈海！滚！对上我没有一丝温度的眼神，王金彪被这股不要命的狠劲儿彻底吓破了胆。算你狠，咱们走着瞧！他连狠话都说得毫无底气。王金彪捂着肚子，连滚带爬的从地上挣扎起来，一把拽起一旁下瘫的瘦猴，两人跌跌撞撞的逃出院子，彻底消失在暴雨中。我转身回到屋子，秋月已经醒了，正靠在泥墙上，不住的掉眼泪。秋月，你听我说，我不知道。够了，林海。秋月，你信我，我带了食物回来，以后不会再有人欺负你了。秋月别过头，继续抽泣。我叹了口气，转身走向那个塌了半边的灶台，稍微修整了一下，从墙角摸出仅剩的小半碗糙米。刚才在海底抓那2只巨型青蟹时，往兜里卷进来几只小杂鱼和沙蛤。极品海鲜我得留着明天去镇上换大钱，但这些小鱼小虾足够熬一锅鲜汤。利落地点火淘米，没过多久，后屋里弥漫起了一股海鲜米粥香气。坐在床上的秋月咽了口唾沫，我端着一个缺了口的粗瓷大碗，走到他面前蹲下。吃。我舀起一勺热粥，吹了吹，递到他嘴边。秋月倔强的偏过头，眼眶通红。不吃。你不吃，待会儿王金波来抓你的时候，你连反抗的力气都没有。我眉头一皱，一把扣住他纤瘦的下巴，强迫他转过头，将热粥送进他嘴里。真乖。
我盯着他的眼睛，声音放柔了几分，温热鲜香的米粥顺着喉咙滑下。我把剩下的米粥递给他，他终于不再挣扎，大口吞咽着米粥，眼泪砸在破碗里。夜里暴雨渐停，我起身搬出院子里闲置的破旧大水缸，注入干净井水，把网兜里存活的小杂鱼、2只青蟹全部放入缸中暂养，极品大黄鱼单独放在阴凉水盆里保湿。等我收拾完海鲜回到屋内，秋月躺在床上背对着我，我知道他没有睡。我坐在床边，语气平静，没有刻意讨好。以前我混账让你挨饿挨打，往后我不会再让你受一点苦。秋月指尖攥着衣角，没有说话。我走过去，把家里唯一的被子盖在他身上，替他掖好了被角，自己靠在床边闭目养神。我的呼吸逐渐平稳。秋月转过身来，看我身上满身伤痕，眼里隐隐有了一丝希冀。次日清晨，暴风雨停歇，阳光洒在泥泞的渔村。看着床上沉沉睡去的秋月，我走出了院子。黑龙深潭还没有完全探索完，但是光凭憋气潜水是不够的。上次走了仓促，里面还有东西。目前我需要船和更趁手的武器设备，捕更多的鱼，这样一次性去镇子上换取更多的钱。我径直走向村口的码头，那里停着10几条村民的老旧木帆船和几条带柴油机的舢板。哟，这不是林大海吗？张叔，你那条闲置的小木船，能不能借我用1天？晚上我就还您租金照付。张叔抬头看了我一眼，原本和善的脸瞬间沉了下来，冷笑一声：“哼。”借船？你那欠款还清了吗？周围几个正在卸货的村民也纷纷停下手里的活儿，满脸鄙夷地看了过来。就是借船给你，怕是你一转身，连人带船就开去赌场给抵押了吧？林海，你爹当年那是顶天立地的跑船好手，怎么生了你这么个烂泥扶不上墙的玩意儿？赶紧滚，别在这晦气！面对众人的嘲讽和冷眼，我没有发怒，这就是现实。原主造下的孽，不可能一夜之间洗白。在商业法则里，没有信誉的人，连上牌桌的资格都没有。打扰了。我面无表情地转过身，看着远处波光粼粼的深海，拳头微微握紧。借不到，那我就自己买。这片海滩容不下我，那我就去镇上，去赚到足以让他们仰望的第一桶金。我回到家，取出昨天捞到的几批海货，迎着海风，大步朝着镇上的方向走去。脚下的泥泞土路逐渐变成了平整的柏油路，走了1个多小时，我终于来到了镇上。小镇上人不多，我径直穿过2条街道，停在了一座7排的3层小洋楼前。巨阳大饭店，这是镇上规格最高、装潢最豪华的饭店，专门接待有钱人。我没有走正门，而是绕到了饭店后巷的采购处。刚靠近后厨后门，一股泔水混合烟味让我忍不住捏住了鼻子。一个大腹便便、戴着大金戒指的胖子正躺在摇椅上剔牙，旁边几个帮厨在洗菜。这人应该是饭店的采购主管。收野货吗？我走上前，将手里的网兜直接丢在胖子脚边的水泥地上。胖子眼皮都没抬，嫌弃地瞥了一眼我身上那件洗得发白的破布衫。哪儿来的要饭的？我们巨阳大饭店是有固定供货商的，你那些破鱼烂虾拿去菜市场。我操！他的话刚说到一半，目光扫过地上的网兜，整个人猛地从摇椅上弹了起来。网兜散开，那条金灿灿、足有4、5斤重的极品野生大黄鱼，还有那2只张牙舞爪的巨型青蟹，在灯光下散发着光泽。胖子的绿豆眼瞬间亮了，眼珠一转，马上换上了一副施舍的表情。个头倒是不小，可惜在网里憋太久，离死不远了，肉质早就散了。胖子用脚尖踢了踢网兜，行吧，装模作样的叹了口气，看你这穷酸样也不容易。全当做善事了，这堆破烂我给你算个打包价，10块钱，拿钱滚蛋。10块钱，在这个年代，这条极品野生大黄鱼加上2只巨型青蟹，若是送到高档酒楼的贵宾桌上，至少能卖到50块甚至更高。他一张嘴就黑了我大部分的利润。换做以前那个烂赌鬼，见着10块钱早就点头哈腰的拿钱去赌场，但我连正眼都没看他，弯腰一把拎起网兜，转身就走。站住！胖子急了，拦在我面前，厉声喝道：“你特喵懂不懂规矩？在这条街上，老子看上的货还没人敢拿走。今天这10块钱，你卖也得卖，不卖也得卖。”几个帮厨见主管发飙，立刻抄起手里的擀面杖和菜刀，凶神恶煞的围了上来。想必也不是第一次做这种事。规矩？就凭你这种蠢货，也配跟我谈规矩？我冷笑一声，目光锐利地扫视了一圈饭店后巷的泔水桶，又指了指前面的大堂，声音陡然拔高，掷地有声。我没看错的话，左边那桶泔水里是客人退回来的带鱼和油焖大虾吧？你们饭店仗着以前国营的招牌，菜品几年不换，早就同质化严重了。我刚从前街走过来，对面的粤菜酒楼大堂爆满，而你们巨阳大饭店的门口却冷冷清清，连辆桑塔纳都没停。我一步步逼近胖子，遇到有钱的贵宾，
你们连一道能镇得住场子的招牌野货都拿不出手，我手里的货是你们饭店今天唯一能挽回大客户脸面的救命稻草。你特喵一个臭打鱼的，少在老子这儿放狗屁！刘胖子被我戳中死穴，脸色一阵青一阵白，恼羞成怒的大吼：“给我打！把这疯子给我打出去，把货扣下！”几个帮厨闻声，立刻举起手里的擀面杖和烧火棍，凶神恶煞的朝我逼近。我眼神一沉，右手不动声色地摸向了腰间的生锈铁钩。住手！刘胖子，你长本事了是吧？伴随着一阵清脆的高跟鞋踩地声，后厨连接前厅的厚重帆布门帘被人一把掀开。在我的饭店后院干起明抢的勾当了。我抬眼望去，从门帘后走出的是一个穿着酒红色修身风衣、烫着波浪卷发的女人。她大概27、8岁，身材姣好，明媚动人。几个帮厨吓得浑身一哆嗦，赶紧扔了棍子推到一边。刘胖子更是像老鼠见了猫，刚才的嚣张瞬间荡然无存，弓着腰，满脸堆笑的迎了上去。苏老板，您怎么来后院了？这里脏。显然，他刚才就站在过道里。我那番关于客流流失、菜品同质化的论断，一字不落地砸进了他的耳朵里。苏雅看都没看刘胖子一眼，径直走到我面前。他的目光先是锐利的上下打量了我一番，一个穿着洗得发白的破布衫、满身海腥味的落魄渔民。但很快，他的目光就被我脚边的网兜死死吸住了。野生大黄鱼，还有这么大的青蟹。苏雅眼底闪过一丝极难察觉的狂喜，但很快被他商人独有的精明掩盖。这位大哥，我是这里的老板，我叫苏雅，我在这里替他们给您赔个不是。苏雅嘴角勾起一抹职业的微笑。刚才的话我都听到了，眼光很毒。对面粤菜馆确实抢了我们不少客户，我很欣赏你。不过在此之前，我得先验验货。我迎着他审视的目光，没有丝毫露怯，语气平静的像是在谈论千万级的并购案。苏老板，这是没下过深海的极品野货，离水不到3个小时。我停顿了一下，指着地上的网兜，东西在这儿。你懂行，开个价。苏雅看着我，那双漂亮的丹凤眼里闪过一丝震惊。如果你觉得这不值钱，我转身就走，绝不还价。一个底层打鱼的，在面对他这种身价不菲的老板时，不仅没有丝毫的怯懦和讨好，反而掌握着绝对的话语主动权。那种骨子里透出来的从容与自信，绝不是装出来的。她是个聪明的女人，瞬间就明白自己遇到高人。爽快。苏雅嫣然一笑，眼中的防备瞬间化作了惊艳的欣赏。看完我手里的货，她转头冷冷地扫了刘胖子一眼。刘胖子，去财务领你这个月的工资。下午不用来了，我苏雅的店里容不下瞎了眼的废物。刘胖子一听，双腿一软，差点瘫在地上。老板，苏老板，我错了。闭嘴！苏雅厉声喝断，随后转过头看向我，语气瞬间变得热络。这位大哥，外面风大，不如进我办公室喝杯好茶，咱们好好谈谈这批极品货的价钱。我跟着苏雅上了2楼办公室，真皮沙发，红木茶几，墙上挂着大展宏图的字画，这在小镇上算得上是顶级的牌面。苏雅亲自给我倒了一杯热茶，随手指了指地上的网兜，东西过秤了，大黄鱼4斤2两，2只青蟹加起来快7斤，还有一些其他的我一并称了。这3样我给你100块。这些货加起来并不值这么多钱，想必苏雅是在卖人情给我。她拉开抽屉，把10张大团结推到我面前。我有钱，你有货，不如我们合作。他又掏出10张大团结拍在桌上。以后你手里的尖货我全包了，这100块算定金。我没急着收钱，指尖在茶几上轻轻敲了2下。货我还能弄到更好的，但靠在岸边捡漏凭的是运气。我想去深水区，需要一条带柴油机的船。镇上的船行租金太高，我这身行头他们也不租。苏雅闻言，修长的双腿交叠在一起，似笑非笑地看着我。带柴油机的船，正巧闲置了一条机帆船，船可以免费借给你。只不过接下来3次深海尖货，必须优先供给巨阳饭店，且价格比市场价低1成。看来苏老板是不缺我这批货了。我冷冷道。苏雅权衡了一下，脸上展开一个笑容。林大哥是个爽快人，那不如这样吧，船我免费借给你，交个朋友，但是你的尖货必须优先供货给我。我点了点头，要求还算合理。多谢苏老板。我一把将桌上的200块钱揣进怀里，站起身，走出饭店门口，我直奔供销社。拿50斤富强粉，50斤大米，再要2床10斤重的新棉被。我敲了敲柜台，售货员正嗑着瓜子，他眼皮一翻，上下打量我一圈，满身泥水和海腥味。
要饭上别处要去。售货员瓜子皮一吐，满脸嫌弃。富强粉2毛5一斤，新棉被30块一床，你这穷酸样买得起吗？别靠那么近，弄脏了柜台。我没说话，伸手入怀，掏出苏亚刚给的那一沓崭新的大团结，重点拍在玻璃柜台上。现在买得起吗？我看着他，售货员吓了一跳，手里的瓜子全掉在地上。他死死盯着那张巨款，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，一张脸瞬间涨得通红，态度直接180度大转弯。买得起，大哥您稍等，我马上给您搬。钱货2期，大包小包提在手里。出来时，我瞥见王金彪鬼鬼祟祟的在镇汽车站后巷，塞给跑黑车的老刘半包红塔山。等我提着大米、白面和2床新棉被回到村里时，已经是傍晚了。刚到村口，就看到码头边围满了一圈人。林海，你可算回来了！刚才有个开着桑塔纳的漂亮女老板，领着人开过来一条机帆船，说是专门给你送来的。我快步走到码头，原本停满破木船的简陋码头旁，稳稳停着一艘刷着绿漆、挂着柴油机的小型机帆船。苏雅披着那件酒红色风衣，正靠在船舷边抽烟。在这群灰头土脸的渔民中间，她美得分外扎眼。看到我走过来，苏雅掐灭烟头，迈着猫步迎上前。周围的村民全都看直了眼，这么个千娇百媚的大老板，亲自给我一个全村都瞧不上的赌鬼送船。林大哥，船我亲自给你送来了，油也加满了。人群外围，秋月也听到了动静，找了过来。看到光彩照人的苏雅，秋月下意识地捏紧了衣角，自卑地往后退了半步。苏雅显然注意到了我的目光，她忽然凑近我，身上那股浓烈的香水味扑鼻而来。她伸出涂着红指甲的手，轻轻替我掸了掸肩膀上的灰尘，压低声音，语气里暧昧：今天我来这里只是看看环境。林海，如果你真的能让我满意，你想要什么我都可以给。周围的村汉们看得狂咽口水，但我却面无表情地后退了一大步，直接拉开了2人之间的距离。苏老板好意心领了，不过这牌面我着实受不起。我没有多看他一眼，转头看向躲在人群外局促不安的秋月。我大步越过苏雅，在所有人震惊的目光中，一把搂住她单薄的肩膀，将她拉到身边。对了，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妻子秋月。我看着苏雅，声音不大，却掷地有声。没等苏雅回话，我转头温柔地看着秋月。秋月，这是我的合作伙伴苏雅。秋月有点无措，倒是苏雅先笑了起来。天色晚了，我媳妇儿做好了饭等我回家，就不留苏老板吃晚饭了。我直接下了逐客令。此话一出，码头上一片死寂。苏雅的笑容僵在脸上，眼中闪过一丝错愕和几分羞恼，但很快又恢复了商人的精明。她深深地看了我一眼，又看了看满脸通红的秋月。哼，好，林海，我记住你了。苏雅冷哼一声，转身踩着高跟鞋坐上路旁的轿车。随着轿车扬长而去，村民们看我的眼神彻底变了。而我怀里的秋月身体微微颤抖着，她抬头看着我，眼底闪过一丝柔情。我看着这艘机帆船，握紧了拳头。傍晚，秋月看着新被子，脸上抑制不住的高兴。我和秋月躺在床上，她半张脸埋在被子里。秋月，你不用羡慕苏雅，有一天我会让你过上比她还好的生活。秋月点了点头，用被子蒙住了头，闷闷地嗯了一声。次日清晨，天还蒙蒙亮，半塌的灶台上升着热气。秋月将烙好的饼子小心翼翼地用布包好，塞进我的防水袋里。出海小心点儿，我等你回来吃晚饭。他低着头，声音像蚊子哼，耳根却红透了。我揉了揉他的头发，转身出门，大步走向码头。机帆船的柴油机发出粗犷的轰鸣，我握着舵盘，径直把船头对准了东南方向。我要去的地方是被当地人称为鬼见愁的迷雾暗礁带。机帆船在海面上破浪前行，渐渐的，后方的海岸线连同那个破旧的渔村一起，化作了海平面上一个模糊的黑点，直至彻底被吞没。航行了2个多小时后，原本晴朗的海面突然阴沉下来。浓重的海雾瞬间将整艘船吞没，能见度降到了不足10米，不再是平时的呼啸，而是像无数把钝刀子在铁皮上摩擦。这是海上最致命的极端天气，风切变。一个足有2、3层楼高的黑色巨浪，我眼睁睁地看着那巨浪朝我的船打过来，木头发出刺耳的撕裂声，船身瞬间倾斜到一个惊悚的角度，海水直接倒灌进甲板，整条船差点被一个照面拍得翻扣在海里。狂浪兜头砸下，我死抓铁把手，稳住身形，狂风灌满油帆，死死拉着船头下沉，不斩断麻绳，船必沉。我松开手，顶着背上砸来的巨浪，逆着倾斜的甲板向上攀爬，冲到桅杆下。我抽出腰间的开山斧，右臂抡圆，对准绷紧的副帆麻绳，一斧劈下，咔嚓，粗壮的缆绳应声断裂。帆布瞬间被狂风撕碎卷走，失去拉扯力的船身猛地回弹，重重砸回海面，溅起漫天白沫。我连滚带爬冲回驾驶位，一脚踹开险些被憋熄火的柴油阀门，双手死死抱住疯狂打转的舵盘。巨大的暗流反冲力震得我虎口崩裂出血，但我一步未退，反而迎着下一个砸来的巨浪，把油门一把推到了底。机帆船发出一声破音的咆哮，像一把生锈却锋利的剑刀，硬生生切开了狂暴的水墙，冲入风暴最中心。不知道在这绞肉机般的海浪里挣扎了多久，狂风终于停下来了，眼前的厚重迷雾散开，刺眼的阳光重新洒满了积水的甲板。我喘着粗气瘫倒在舵盘上，抬眼望去，
呼吸猛地一滞。借着刚才那股搏命的冲力，我的船竟然被海浪推过了一道隐秘的溶洞，闯入了一片被环形礁石死死包裹的平静内海。这里的海水呈现出深邃通透的墨绿色，低头一看，毫无波澜的水面下，密密麻麻的银色鱼鳞闪烁着耀眼的光芒，各种珍稀海货在水底自由穿梭。我不由得笑出了声。风浪越大，鱼越贵。我放声大笑过后，恢复了绝对冷静，环顾四周。这片内海虽然现在平静，但海上的气候瞬息万变，我必须抓紧每一秒钟抢钱。射雕破布衫，我踢开口枪，抓起一把生锈的3股鱼枪，防水绳一头死扣在腰上，一头缠紧枪尾。深吸一口气，我纵身跃入海中，入水，四周全是平凡的野生大荒原，几乎撞在脸上。我没理他们，双腿一蹬，直奔15米深的黑色珊瑚礁底，那里卧着一团黑影。我刚贴近不到3米，黑影猛地一扭，海底卷起一股暗流，沙石瞬间搅浑了海水。一条近2米长、上百斤的深海大龙趸，这老怪物满身藤壶，死鱼眼一转，直接张开血盆大口，像鱼雷一样冲我咬来。水底跑不掉，只能杠。我双腿猛踹海水，身子强行侧翻，水流裹着龙趸擦胸而过，坚硬的背鳍直接刮破了我的皮肉，海水溢出几缕血丝，立即扑空。龙趸尾鳍一甩，我刚借力，那不善大的尾巴直接抽在我肩膀上，半边身子瞬间发麻，我被水流卷着，重重撞向后方的锋利礁石。我腰腹猛挺，右脚死死盯着礁石边缘稳住身子，小腿被割下一块肉，疼得我咬紧牙关，闻到血腥味，龙趸彻底发狂，调转巨口再次咬，不退了。我死憋着氧气，迎着冲势，左手猛地探出，不顾尖锐的鳃刺，一把生抠进他的鱼鳃缝里，鳃刺瞬间割烂了我的手心，接着抠紧了力道，我硬生生将100斤龙趸在手中按停了一秒。就这1秒，我右臂高举，3股鱼枪自上而下，对准他的天灵盖，死命扎了下去。生锈的钢刺洞穿后里，直扎透头骨。龙趸在水底发疯般翻滚扭动，巨力甩得我虎口崩裂。我左手抠鳃，右手压枪，双腿像麻花一样死死盘住鱼身。他带着我在礁石间一路乱转，肺快炸了，眼前一阵阵发黑。水下死斗，松手就是死，整整3分钟。鱼枪在他脑子里不断翻搅，龙趸的力气终于散，尾巴抽搐了2下，僵在水里。我松开腿，单臂抠着鱼鳃，拖着死鱼猛蹬海面。破水而出，大口吞咽空气，游回船边。我拽着防水绳，腰背发力，直接将上百斤的龙趸甩上甲板，船身猛晃。我爬上甲板，拔出鱼枪，随手抹了一把脸上的血水，热身结束。没时间欣赏海底风景，抄网、铁钩交替上阵，短短半小时，2个活水舱全满，再装船就沉了。我摇响柴油机，迎着快要落山的夕阳，全速返航。随着海岸线越来越近，浓雾渐渐散去，前方就是渔村码头。隔着老远，我就看到码头上密密麻麻挤满了一圈人，柴油机轰鸣着，船体缓缓逼近。顺风江岸上嘈杂的谩骂和哄笑声，断断续续地送进了我的耳朵。秋月，别等了，今天海上那阵风切变，连我们都不敢出去，就那赌鬼的3脚猫功夫，连人带船早卷进海底龙王庙了。这是邻居张叔刻薄的声音。你还站在这儿干什么？等他显灵啊！他欠的那一屁股印子钱还没还清呢，人死了这债得你背，明儿个你就老老实实收拾铺盖，跟王金彪去镇上发牢抵债吧。我的手死死攥紧了舵盘，指骨泛白。船头绕过最后一块礁石，岸上的景象彻底映入眼帘。码头边，秋月浑身被海风吹得单薄如纸，死死咬着发白的嘴唇，被几个泼妇和村汉围在中间指指点点。他单薄的身子剧烈发抖，眼泪在眼眶里打转，却死死攥着衣角，一声不吭地盯着海面。一股暴力的怒火直冲天灵盖，我猛地一把将油门推到最大点，突突突突。狂暴的柴油机轰鸣声瞬间盖过了岸上的浪。机帆船如同一头漆黑的钢铁巨兽，携着一往无前的狂悍气势，碾碎白浪，轰然杀向码头。船有船回来，岸上的人群一阵骚动，船头重重撞在码头的防撞轮胎上。我光着膀子，单脚踩在船舷上，浑身是血水与海水的混杂，肩背上被礁石刮破的伤口还在往外渗着血珠，冷酷森然，犹如一尊刚从修罗场里烫出来的杀神。全场死寂，辱骂的声音全部消失，取而代之的是震惊。秋月瞬间泪崩，推开那群呆滞的泼妇，跌跌撞撞地冲向岸边。我跳下甲板，一把拖住他发软的身子，将他严严实实搂在怀里。冷厉如刀的目光狠狠扫过刚才那几个叫唤的最凶的人。几个村汉被我盯得后背发毛，但很快回过神来，他们看着吃水极深的船舷。我见鬼，装神弄鬼，吃水这么深。怕是怕空手回来丢人，装了一船石头回来撑面子吧？有种掀开看看啊！我冷笑一声，走到甲板中央，一把抓住厚重的防水篷布边缘，目光扫过全场，一字一顿，声音如雷霆炸响：睁大你们的狗眼看清楚了！篷布猛地掀开，夕阳最后的血色洒进船舱，刺眼的密密麻麻的金光。活水舱里，成群的极品野生大黄鱼在翻江倒海。
激起漫天水花。甲板正中，那头近2米长、上百斤的深海巨型龙趸，如同一座肉山般横陈着，头顶狰狞的枪眼还在往外滴血，散发着骇人的凶威。空气彻底凝固，只剩下此起彼伏、发疯般狂咽口水的声音。几个刚才还在嘲讽的村汉，眼珠子都快瞪凸出来了，双腿控制不住的打摆着。老天爷百斤的龙患，全是野生大黄鱼。张叔双腿一软，直接跪在马嘴里，声音都在打颤，极度的震撼把这群人的脸，而我连多看他们一眼的兴趣都没有，随手扯过一件破褂子披上。走，媳妇儿，咱们回家。我单臂搂住秋月微微颤抖的肩膀，在一片呆滞的死寂中，大步离开码头。明天跟着我来数钱。清晨，我花2块钱从隔壁村雇了辆手扶拖拉机，开到码头准备装货。秋月小心翼翼地捧着水盆，给甲板上那条百斤龙趸浇水，生怕这宝贝干死。忽然，一阵杂乱的脚步声伴随着铁棍拖地的刺耳摩擦声，粗暴地撕破了清晨的宁静。都他喵滚开，别挡道！10几号提着砍刀、铁棍的混混黑压压地涌上码头，瞬间堵死了去路。领头的是满脸狞笑的王金彪，而他身旁跟着一个穿着花衬衫、眼角带疤的平头男人。这男人手里慢慢盘着2枚核桃，眼神阴毒，一看就是真正见过血的狠角色。镇上放高利贷的头目坤哥，算算时间，看来今天就是收款的日子了。王金彪一眼就盯上了满仓的金光和那条小山般的巨型龙趸，贪婪的眼珠子发红，声音都在发抖。龙王爷的宝库都让你掏了啊！今天还不上钱，这船货还有你这漂亮老婆，全得跟老子走！秋月吓得脸色煞白，手里的水盆咣当掉在甲板上，死死抓着我的衣角。我一把将他拉到身后，面对10几把银光闪闪的砍刀，我连眼皮都没眨一下，从船头一跃而下，径直走向那个盘核桃的8脸男人。你就是坤哥吧？看你这样，似乎并不知道那笔丢失的巨款啊！坤哥盘核桃的手猛地一顿，如同一条被踩了尾巴的毒蛇，死死盯住我。王金彪脸色骤变，急忙跳出来吼道：“坤哥，别听这小子放屁！他就是个神经病，赶紧动手把他的货扣了！抢了货卖个好价钱，偷偷填进你王金彪的腰包，然后你买张南下的火车票远走高飞，留坤哥在这顶雷是吧？”我冷冷打断他，一字一顿：“你特喵血口喷人！老子杀了你！”王金彪吓得亡魂皆冒，举起铁棍就朝我发疯般冲来，企图杀人灭口。秋月吓了一跳，朝着我大喊，还没等他冲到我面前，旁边猛地伸出一脚，直接将180斤的王金彪踹飞进泥水里。出脚的是坤哥。坤哥！王金彪连滚带爬地抱住坤哥的腿。我没有背叛你啊！我放屁！你昨天下午在镇南的黑车点找了刘开价，号召刘瘸子，问他去广东的过路费要多少钱？需要我把刘瘸子叫来跟你对证吗？此话一出，王金彪如同被雷劈中，浑身烂泥般瘫软在地。干高利贷这行的，生性多疑。王金彪这致命的异常举动，加上我这番盘算，坤哥的脸色瞬间变了。他一脚踩在王金彪脸上，将他的脸狠狠碾进泥沙里。随后，他抬起头看向我，眼神越发阴毒。小子胆子够大，脑子也够好使，但一码归一码，你欠我的钱，今天照样得拿着船货来抵。话音刚落，10几个打手瞬间举起铁棍，将我和秋月团团围住，杀局一触即发。就在这时，滴，刺耳的汽车喇叭声在码头外炸响，一辆黑色桑塔纳带着一辆冷鲜小货车，蛮横地冲开围观的人群，急刹在码头边。车门推开，穿着酒红色修身风衣的苏雅踩着高跟鞋走下车，身后还跟着几个保镖。他看都没看那些混混，径直走到船边。当看到那满舱翻腾的大黄鱼和骇人的百斤龙趸时，这位见过大世面的女老板倒吸了一口凉气。林海，你真是个不要命的疯子！苏雅直接拉开手提包，掏出一整捆用皮筋扎好的崭新大团结，500块。这船货我苏雅全包了。全场死寂，打手们全看傻了眼，连坤哥都倒吸了一口凉气。另外，林大哥的300块，我一并替他还了。苏雅轻飘飘地把300块丢在地上，坤哥恶狠狠地看向苏雅，几个膀大腰圆的保镖立马上前一步挡住了坤哥的视线。我冷冷地看着坤哥，连本带利。长青，我盯着他的眼睛，声音不高，却透着一股不容侵犯的威压。再来闹事，我保证你见不到明天的太阳。坤哥看了看我那毫无温度的眼神，又看了一眼旁边正似笑非笑看着这里的苏雅，权衡片刻，示意小弟捡起300块。他是个聪明人，他知道眼前这个男人，无论是胆识、手腕还是现在的靠山，都已经彻底惹不起。算你狠，咱们井水不犯河水。坤哥深深看了我一眼，将钱揣进怀里，一挥手。
撤！十几个混混拖着死狗一样的王金彪，如同潮水般退去。清晨的阳光穿破了海雾，洒在码头上。秋月忙检查我身上有没有伤，我示意他安心，摇了摇手里的钱。他看着我手里剩下的500块巨款，直接瘫靠在了我的肩膀上，又哭又笑。另一边，那头百斤龙趸和满仓的极品大黄鱼被苏雅带来的伙计麻利地装了车。苏雅倚在桑塔纳的车门上，从包里摸出一包带过滤嘴的红塔山，抽出一根递给我。林海，我苏雅看人从没走过眼，那条机帆船你留着开，以后你打捞上来的奸货，巨阳大饭店签独家包销，绝不亏待你。苏老板，我是个商人，不是谁手底下的长工。我看着他，语气平静，却不容置疑。好货我优先供给你，但签死合同不可能。苏雅修长的柳眉微微一挑，不可置信。至于那条船，我拍了拍口袋里的巨款，算我租你的，每天租金10块，从货款里扣，咱们账目分明，生意才能做长久。苏雅愣了几秒，随即忍不住笑出声。有骨气。他突然凑近我，压低了声音，但那音量却恰好能让周围几个竖着耳朵偷听的村民听见。下周有个投资桑来镇，我和对面的粤海楼老板陈天豪正在争夺这次接待权，我需要比今天还要震撼的镇海之宝来镇场子。林海，只要你能弄来，价格随便你开。这无异于是悬赏。听到这话，周围那几个偷听的村汉倒吸了一口凉气，眼睛里瞬间冒出了贪婪。苏雅深意地看了我一眼，踩着高跟鞋上了车，带着冷鲜车扬长而去。码头上恢复了安静，我牵起秋月的手，大步朝村里走去。所过之处，村民们如同见到了煞神，纷纷低下头往两边退让。走到村口，正好撞见正要挑着渔网溜走的邻居张叔和几个村汉。就是这几个人，昨天在码头上嘲笑的最狠，还让秋月改嫁。看到我，张叔吓得浑身一哆嗦，腿一软。大海啊，之前是叔嘴贱，叔老糊涂了，你大人有大量。张叔，我叫住他，面无表情地走过去。张叔吓得闭上眼睛，以为我要动手。我从怀里那一沓巨款中直接抽出3张大团结，啪的一声拍在他调网的扁担上。30块定金，你去镇上买最好的红砖和青瓦，今天下午带上这几个装队力，把我那破房子推了，重新翻修。张叔愣住了，睁开眼不可置信地看着那100块钱。大海，你不记恨叔？他狠狠抽了自己一个嘴巴子。我这张破嘴真该撕了。我只知道你是全村手艺最好的泥瓦匠。我冷冷地看着他。我花钱买你的手艺，以前那些屁话我没空记，干得好工钱双倍结给你们。几个村汉看着那实打实的钞票，羞愧得满脸通红，连连鞠躬。海哥，你放心，下午我们保准把活干得漂漂亮亮。商业法则第1条，没有永远的仇人，只有永远的利益。用钱去抽他们的脸，比用拳头更让他们敬畏和臣服。回到四处漏风的屋里，我把剩下的400多块钱全部塞进秋月手里。拿去收好，这是咱们家的底子。秋月拿好了钱，他抬起头看着我，眼泪大颗大颗的往下掉。他猛地扑进我的怀里，死死抱住我的腰，放声大哭，把这几年受的屈辱、惊恐全都哭了出来。我轻轻拍着他的后背，眼神却冷厉地望向村东头的方向。钱是好东西，但苏雅临走前故意抛出那个天价悬赏，就是要拿我当枪使。那几个竖着耳朵的村汉肯定已经把消息传到了村东头，那盘踞着这片海滩真正地头蛇海龙哥的耳朵里。他们绝对不会眼睁睁看着我抢投资商的这块天大肥肉。夜幕降临，安抚好秋月睡下后，我拿上一把割网刀，悄无声息地朝着码头停靠的机帆船前去。码头上伸手不见五指，我潜伏在机帆船驾驶舱的阴影里，连呼吸都压到了最低。海龙哥那帮人既然想要霸占那笔天价悬赏，就绝对不可能在明面上跟我这个疯子硬碰硬。他们唯一的办法就是毁了我的出海工具。不出我所料，后半夜随着一阵轻微的淌水声，2个黑影从码头侧面的浅滩里摸了过来。他们嘴里咬着手电筒，手里提着沉重的长柄铁凿和锤子，目标直指我这艘机帆船的水下吃水线。动作快点！海龙哥发话了，只要把这船底凿穿，让这小子明天一出海就喂王八。投资山的悬赏就是咱们的，放心吧，这小子现在肯定冷着那漂亮婆娘在床上做梦呢。2人爬上船侧的礁石，举起铁凿，对准了薄弱的木质船底。就在那把锤子即将砸下的瞬间，我如同从黑暗中扑出的猎豹，从船舷上一跃而下，一记势大力沉的飞踹，直接蹬在拿锤子那人的后心里。哎呦！那人惨叫一声，直接被我踹飞出3米远，一头扎进腥臭的海泥里，直接摔晕了过去。我操！谁？拿凿子那人吓得浑身一哆嗦，刚转过头，手电筒的光柱还没照到我的脸，一只犹如铁钳般的大手已经死死掐住了他的脖子。我单臂发力，将他整个人狠狠抵在粗糙的礁石上。没等他挣扎，我右手一翻，锋利的割网刀直接贴在了他疯狂跳动的颈动脉上，冰冷的刀刃瞬间划出了一道伤口。海哥，林海爷爷，别杀我！那混混感受到脖子上的刺痛，瞬间湿了裤子，双腿疯狂打摆子。
海龙哥派你们来的。我压低声音，语气里透着从修罗场里淬炼出的杀气。是海龙哥，他说你今天出了大风头，还要抢投资山的悬赏，挡了他的财路，让我们来凿船，不关我的事啊，海哥。回去告诉他，他惹错人了。我冷笑一声，刀背猛地一转，一记重击狠狠砸在他的后脑勺上。混混两眼一翻，瘫软在泥水里。我站起身，活动了一下筋骨，眼神看向村东头。商场如战场，面对竞争对手的恶意打压，防守永远是被动的。我一把抄起地上的那把长柄铁凿，大步融入黑夜，直奔村东头。村东头一处亮着昏黄灯光的瓦房前，这就是海龙哥的地盘。我站在门口观察了片刻，隔着破旧的实木大门，里面传来一阵嘈杂的推牌酒声，肆无忌惮的叫骂声，劣质烟草的枪鼻味道让我拧了一下眉头。海龙哥放心，林海那疯子再能打，也就是个渔夫。明早他一出海，船底一漏，连人带船就得全喂海王八。投资商那块肥肉跑不出您的手心。屋内一阵哄笑，我往后退了半步，腰腹猛然收紧，将这具身体恐怖的爆发力汇聚于右腿。一声震耳欲聋的巨响，那扇厚重的实木大门连同老旧的门框被我一脚直接踹得四分五裂。屋内肆意的哄笑声瞬间像是被一把利刃拦腰斩断。木屑横飞中，我拎着那把从杀手那儿缴获来的长柄铁凿，面无表情地跨过门槛，犹如一尊铁塔般堵在了门口。屋里乌烟瘴气，十几个赤着膀子的壮汉全被这突如其来的巨响震懵了，手里还捏着牌九，呆滞地看着我。正中间的太师椅上，一个光头戴着金项链、满脸横肉的男人，正被刚才门板碎裂的动静吓得手一抖，烟头直接掉在了裤裆上。他就是海龙哥。林海，海龙哥烫得猛跳起来，特鸟没死！你怎么敢一个人来这儿？你的狗不太中用，我亲自把作案工具给你送回来。我随手将那把生锈的长柄铁凿咣当一声扔在地上，抬起眼皮，那双不带一丝温度的眼睛死死锁定海龙哥。你就是海龙，这片海滩的主人。海龙哥恼羞成怒，老子就是！他猛地拔出桌底上的砍刀，咆哮道：“今天你既然来送死，老子成全你！给我砍死他！”十几个大汉如梦初醒，抄起砍刀和铁棍，如同疯狗般朝我扑来。我一步未退，迎着最前面那把劈头盖脸砍下来的刀，我身子猛一仰，一拳狠狠轰在那人的腹部。那人连惨叫都没发出来，胆汁混合着隔夜饭狂喷而出，整个人像煮熟的虾米一样倒飞出去，撞翻了一大片桌椅。我顺手夺下他手里的铁棍。接下来的半分钟是一场毫无悬念的单方面碾压、侧踢、肘击、横扫，伴随着沉闷的骨裂声和杀猪般的惨叫。仅仅不到30秒，十几个混混全部躺在地上，抱着断手断脚疯狂哀嚎。棋牌室里一片狼藉，我拎着铁棍，踩着满地的哀嚎，一步步走向缩在太师椅后面，已经吓得面无人色的海龙哥。你别过来，我是坤哥拜过把子的兄弟。海龙哥挥舞着手里的刀，双腿却在疯狂打颤。我冷哼一声，一把捏住他拿刀的手腕，猛地一折，咔嚓，砍刀落地。海龙哥爆发出凄厉的惨叫，我一脚重重踹在他的膝盖上，伴随着一声令人头皮发麻的骨头碎裂声，海龙哥的右腿膝盖以一个诡异的角度反向弯折，他扑通一声跪倒在我面前，疼得眼泪鼻涕横流，彻底丧失了反抗能力。我丢掉铁棍，一把薅起他的衣领。现在听好我定的规矩，这片海滩从今往后我说了算。我居高临下的俯视着他，谁敢再动我的船，或者打我老婆的主意，我拍了拍他煞白的脸，我就把你剁碎了，打窝喂鲨鱼。听懂了吗？听懂了，海哥，我懂了。以后您就是这儿的天。海龙哥顾不上断腿的剧痛，疯狂点头如捣蒜，彻底被吓破了胆。我松开手，任由他像烂泥一样瘫倒在地，转身大步跨出满地狼藉的棋牌室。次日清晨，牢里头带着7、8个精壮的泥瓦匠，早早的等在了我家院外。大海，今天先把这破屋推了，不出半个月，保准给你起3间全村最气派的大瓦房。我将饭钱塞给秋月，这里你盯着，我需要这次机会将我的深海货彻底打入高端市场。秋月似懂非懂的点了点头，注意安全。安顿好家里，我直奔镇上的5金机电市场。在这个年代，正规深潜设备在小镇根本买不到，我只能自己组装。大功率柴油空气压缩机，50米加厚工业橡胶软管，一套1000块配重带。我甩出几张大团结，买下这些简陋的工业设备。老板看见大团结，好心问了一句：“哎呦，小伙子，你买这些是要做什么呀？”改造船去深海去。老板大惊：“这太危险了！这些东西一旦遇到暗流或者压缩机熄火，你这人在水下瞬间就会溺毙啊！”我点了点头，多谢老板，但是想付，就得把脑袋拴在裤腰带上。老板摇了摇头，不再说话。老板摇了摇头，不再说话。走出5金店，看着手里这套简陋的设备，我停下了脚步。前世的经验告诉我，这种土炮潜水在深海九死一生。我没直接去码头，而是转身回了趟家。院子里，秋月正忙着给泥瓦匠递水，看见我折返回来，他愣了一下，漏东西了。我走过去，握住他粗糙的手，声音放缓：“今天去的海域深，
要在海上多费点时间，可能天黑才能回来。怕你瞎担心，特意回来跟你交代一声。秋月反手死死抓紧我，林海，钱够花就行，命最重要。放心，我心里有数。我拍了拍他的手背，在家等我。交代完，我看着他安心了几分，转身大步离开。回到码头，我将这套东西死死固定在船舷上，加满柴油，一推油门，机帆船碾碎白浪，再次朝鬼剑仇暗礁大轰然杀去。我驾驶机帆船穿过刀锋般密集的暗礁，深入死亡海域腹地，将船停在2道海底大裂谷交汇处的深黑色海面上，抛锚，发动空气压缩机。我咬住排气阀，腰上绑紧20斤的铅块，握紧磨地锋利的3股鱼枪。我翻身跃入深不见底的黑色汪洋，铅块拽着我迅速下沉。10米、20米、30米，水温急剧下降，深海恐怖的水压像一面铁墙从4面8方挤压着胸腔。透过浑浊的海水，我终于看清了海底的景象。深渊裂谷边缘，静静卧着一艘长满藤壶的巨大古代木沉船残骸。我双腿轻蹬，贴着腐朽的甲板缓缓游动。突然，目光一凝，沉船底舱一道狭窄的裂缝里探出了2根足有半米多长、布满棘刺的触须，触须呈现出绚丽的蓝紫色斑纹，正随着水流缓缓摇曳。心脏猛地一跳，我瞪大眼睛，血液瞬间沸腾。找到了，眼前这只锦绣龙虾十分罕见，一身色彩明艳动人，单单看这长长的触须，就能猜出它体型格外壮硕庞大。我血液瞬间沸腾，死死握紧鱼枪，借着配重的下沉力，无声无息地朝底舱裂缝逼近。30米深的海底，死寂无声，耳朵里只有排气阀发出的沉闷咕噜声。我贴在腐朽的甲板上，一点点往裂缝边挪，手触到湿滑的青苔，50厘米、30厘米、10厘米。那只龙虾的半截身子露了出来，青、紫、蓝3色交织的硬壳。那只虾钳粗得像男人的胳膊，绝对超过10斤。死虾不值钱，得抓活的。我插回鱼枪，双手缓缓向前探，准备卡它的背甲。指尖刚碰到海水里的倒刺，底舱木板炸裂，海泥翻卷，一张长满细密獠牙的巨口带着狂暴的水流闪电般窜出。一条大腿粗的斑纹老海鳗，它没咬我，身子在水里一个诡异的扭曲，直奔我身后的供气软管咬去。软管一断，命就没了。腰腹猛然发力，双脚死死在烂木板上一蹬，整个人硬生生后拔半米，左手探出，一把攥住软管，死命一扯，咔嚓，海鳗的獠牙擦着橡胶管咬空，上下颚撞出清脆的鼓响。巨型海鳗扭头，3米多长的滑腻身躯像狂暴的水蟒，直接缠上我的右臂。恐怖的绞杀力袭来，骨头被勒得咯咯作响，血盆大口张开，对准我的脸咬下。左手反拔腰间的割网刀，由下至上，迎着他咬来的势头，一刀狠狠捅进他柔软的下颚，刀尖刺穿下颚骨，手腕发力猛绞，噗嗤，猩红色的鳗鱼血在墨绿的水里炸开，缠在手上的力量瞬间松了。我抬脚一记重踹将他踢下深渊裂谷，血腥味散开，已经隐约可见鲨鱼的影子了。回头看，那只锦绣龙虾正在往裂缝深处推。我双腿蹬实木板，右手猛然浅探，五指像铁钳一样，一把死死卡住它坚硬的背甲。龙虾尾巴疯狂弹动，力量震得手腕生疼。我反手扯开马网兜，硬塞进去，拉死绳结。刚要走，眼角瞥见裂缝底部几块贴在龙骨的礁石上，吸附着几个脸盆大小的黑疙瘩。双头黑豹，割网刀贴着礁石一插一撬，全部装进网兜。就在这时，背后浑浊的水流猛地一滞，一种被极其危险的顶级掠食者盯上的毛骨悚然感瞬间炸满全身。我猛回头，深海浑浊的光线边缘，3道犹如剃刀般的灰色背鳍已经穿透了鳗鱼血染红的水域，不是灰鲨，是体型更大、速度极快的公牛鲨。它们顺着血腥味呈扇形包抄过来，最前面的一头长满锯齿的嘴已经张开，灰白的眼球死死锁定了正在流血的我。距离不到20米，水下20米是他们的冲刺距离。我一把捏死网兜的绳口，根本来不及拉信号绳，双腿踩在沉船朽木上，腰腹爆发出非人的怪力，犹如踩了弹簧般朝上方猛蹬。轰！脚下的朽木大面积崩塌，身子如炮弹般向上窜出。回头看，3头公牛鲨已经犹如离弦的鱼雷般扑了过来，最近的一头甚至张嘴咬空了我刚刚踩碎的木板，水压急剧变化。10米，2头鲨鱼紧追不放，水底巨大的推水力已经扫到了我的脚底。5米，能看到水面上方机帆船的黑影，但我肺里的氧气已经耗尽，眼冒金星。水下1米，下方的巨口已经猛地朝我小腿咬来，哗啦，我破水而出，左手一把死死扒住机帆船的铁护栏，右手抓着网兜，腰腹借力，整个人犹如鲤鱼打挺般硬生生越过半米高的船舷。我重重砸在甲板上，就在同一秒，轰的一声巨响，一头2米多长的公牛鲨直接跃出水面，恐怖的巨嘴狠狠咬在刚才我扒过的船舷铁护栏上，刺耳的金属摩擦声响起，鲨鱼死咬了一口铁杆，重重砸回海里，翻起漫天白浪。我大口吞咽着空气，听着水面下剧烈撞击船体的声音，甩开手里的网兜，解开绳口。那只庞大的野生锦绣大龙虾砸在甲板上，挥舞着半米长的触须，凶悍示威。几个脸盆大的黑豹也滚落出来。我擦去脸上的血水，目光却被海面上的异样死死锁住。原本晴朗的东南面，此刻已经压上了一层如同墨汁般浓重的黑云。一阵斜风，硬生生卷起了海底深处的冷水层。随着洋流翻滚，海面上漂浮过来一大片被撕碎的鱿鱼残骸。我盯着那些残骸，面上掩不住兴奋。我朝四周望去，这附近一定有顶级蓝鳍金枪鱼，真正的深海霸主，海中的软黄金。我一把扯下坏掉的供气软管，看着天际线那堵压过来的黑色风暴墙，我迎着风暴，一把将柴油机的油门推到了最底，逆行出海。海上风云突变，狂风瞬间卷起漫天狂浪。这艘不到20米的机帆船
船在大海中剧烈颠簸，每一次被抛上浪尖，都仿佛下一秒就会被彻底拍碎吞没。但我死死抱着舵盘，双目赤红，如同一个不屈的疯子，迎着几层楼高的巨浪，硬生生切入了风暴的最深处。狂风撕扯着海面，海浪像一堵堵黑色的城墙，接连不断地砸在船头上。不到20米的机帆船在10米高的巨浪谷底疯狂摇晃，木板发出不堪重负的哀鸣，随时都会散架。我死死扣住舵盘，半眯着眼睛，在漫天狂墨中搜寻着金枪鱼的踪迹。风暴越来越猛，洋流彻底紊乱，整片海域形成了一个巨大的封闭漩涡。我死死锁定着金枪鱼的回游路线，正要推满油门全速追击，突然，右前方漩涡边缘翻滚的白浪里，隐约闪过一抹刺眼的亮黄色，不是雨，是一件救生衣。一艘白色快艇被巨浪彻底掀翻，底朝天飘在浪尖上，船底印着官方勘探标识。快艇旁边，一个人影正随着巨浪再浮再沉，双手死死抱着一块防撞垫，脑袋反复被浪头拍进水里，眼看就要被卷入帆船下方的漩涡。前世作为商业大亨，我太清楚官方人脉的价值，想建冷链加工厂，搞远洋舰队，没有官方背书寸步难行。救下这个人，就等于拿到最硬的护身符。这笔买卖值得拿命搏。我一把锁死船舵，抓起粗麻绳，一头死缠在驾驶舱铁柱上，另一头在腰间打了个死结。纵身跃入狂涛，巨浪兜头砸下，灌了满嘴潜水。我拽着腰间麻绳，一臂一臂地朝那个亮黄色的身影劈波前进。靠近了才看清，是个女人，20来岁，短发，脸色惨白，嘴唇已经发紫，救生衣半松，扣带被浪打断了一根。她双臂死死箍着防撞垫，意识已经模糊，嘴里灌进去的海水比吐出来的多。抓住绳子，我一把扯住她的救生衣领子，她眼皮半搭，根本听不见。没时间废话，我右臂勾住她的腰，左手反抓麻绳，一个浪头劈下来，两个人同时被按进水里，麻绳绷成铁棍。我死咬牙关，靠着腰间那根绳子一寸一寸往回转。等把她拖到船舷边，我的胳膊已经没了知觉。我单臂把他往上拖，他身子沉，加上湿透的衣服和救生衣，至少120斤。我蹬着船帮，连顶带推，硬是把他塞上了甲板。自己翻上去的时候，又一个巨浪拍过来，我半个身子悬在舷外，小腿在船板棱角上狠狠刮了一道。爬上甲板，我把他侧过身拍背排水，他呛了几口，吐出一大滩海水，剧烈咳嗽起来。你是谁？他声音嘶哑，眼神涣散。借你命的！别动，抓紧扶手！我是市联合工作组的陈斌，船翻了，同事。他挣扎着要起来，别找了。刚才在水里我扫过一圈，帆船附近除了他没有第二个人影，你先活着才能走人。他愣了一下，没再挣扎，靠回舱壁上，死死抓着铁扶手。我冲回舵位，解开锁，重新握住舵盘。风暴还在加剧，船随时会散架，得立刻决定是掉头回去还是继续。就在这时，我看到船头左前方不到30米，翻涌的黑色浪里，一道巨大的银蓝色影子，如同一枚重型鱼雷，正以惊人的速度贴着水面掠过。蓝鳍金枪鱼，体型大的不像话，它在追猎被风暴搅上来的鱿鱼群，每一次转向都带起一片白幕，速度快的肉眼几乎跟不上。我血液瞬间沸腾，这是风暴搅乱洋流才会出现的极端场景。深层冷水翻上来，把鱿鱼群逼到进水面，金枪鱼跟着猎物上浮。错过这一次，下回不知道要等多久。我回头看了一眼靠在舱壁上半死不活的陈斌，抓稳了，接下来会很颠。你要干什么？抓鱼。你疯了！这种风暴，我没再回话，从工具箱里扯出最粗的钢丝母线，一头绑死在绞车桩上，另一头挂上巴掌大的铁钩，穿上半条鱿鱼残骸裆耳，迎着浪把油门推到底，朝着那道银蓝色的影子全速切过去。船身剧烈颠簸，陈斌抱着扶手惨叫，我在甩得东倒西歪的甲板上站稳，看准金枪鱼转向的间隙，将挂着饵的铁钩甩入他掠过的水道。钢丝沉了不到3秒，嘣！绞车桩发出一声金属闷响，钢丝瞬间绷成直线，船头猛地一偏，咬上了，铁钩扎进了鱼嘴，钢丝在绞车桩上疯狂抖动，摩擦出刺耳的尖响。那头畜生的力量远超我的鱼护，他拖着整条船往前冲，船身倾斜，海水漫上甲板，我双手死死攥住钢丝往回拉，钢丝比刀还利，直接切进手套，割裂掌心，血顺着手指淌进海水里，但我不敢松手，钢丝会弹回来把人抽成2截，人和鱼死拉硬撞，整条船在风暴里被拖着转圈，1分钟、2分钟、3分钟，钢丝一寸寸割进肉里，掌心的皮肉翻开，露出白森森的骨头。陈斌看到我的手，脸色害怕。你走开！那条鱼不值你的命。我从牙缝里挤出2个字：嘴。松手就是死，鱼不会停，时间仿佛在狂浪中凝固，只有钢丝极其残忍的割裂骨肉的钝痛和风暴的嘶吼。金枪鱼必须保持高速游动才能呼吸，这样被死死拉住，它快憋死了。突然，手里那股几乎要把我撕成2半的拉力猛地一松，它要出水了。船头前方10米，海面轰然炸开，一头体长接近3米，犹如重型鱼雷般的巨型蓝鳍金枪鱼，带着令人窒息的恐怖压迫感破水而出。
它深蓝色的脊背在暗无天日的风暴中闪烁着令人胆寒的金属光泽，将近300多斤的深海霸主。它跃在半空，巨大的身躯带着毁天灭地的惯性，直直朝着机帆船的驾驶舱砸来。女人惊恐地闭上眼睛，绝望尖叫。就在这0.1秒的生死关头，我松开已经见过的左手，反手一把抄起脚边那根生锈的金刚鱼叉，腰腹肌肉瞬间绷紧到极限，甚至发出了肌肉纤维撕裂的噼啪声。我双目赤虎，迎着砸下来的那座肉山，狠狠将鱼叉投掷而出。给老子死！鱼叉化作一道寒芒，以极其刁钻的角度，瞬间贯穿了金枪鱼的鱼鳃要害，直刺心脏。滚烫的鱼血油在半空中炸开，劈头盖脸的浇了我一身。轰隆！失去冲势的庞大身躯擦着船舷，重重砸在甲板上。整艘10几吨重的机帆船剧烈倾斜，几乎要被压翻过去。随后又在一阵牙酸的木头断裂声中重重回落，死寂。除了风雨声，甲板上只剩下那头巨兽在发出濒死的神经性抽搐。赢了！紧绷到极限的神经一旦松懈，无尽的黑暗瞬间吞没了我的意识。我两眼一黑，直挺挺地向后倒去，重重砸在混杂着海水和鲜血的甲板上。你醒醒！昏迷前，我只听到那个女人带着极度震撼和慌乱的喊声。黑暗，我坠入了一个深不见底的梦。梦里，我回到了前世，冰冷的摩天大楼顶层，我独自站在落地窗前，庞大的商业帝国在脚下运转，身后却空无一人，只有尔虞我诈，没有一丝温度。随后是极其剧烈的颠簸，耳边断断续续传来陈冰嘶哑的喊声：“撑住！我把船开回去！你别死！”柴油机的轰鸣混杂着狂浪，这个连舵盘都握不稳的女人，竟硬生生把船开出了风浪。不知过了多久，船身猛地一震，撞上了什么东西，风停了，外面爆发出震天的倒吸凉气声。老天爷！300多斤的金枪鱼，活见鬼了！是邻居张叔的声音，接着是一阵杂乱的急促脚步声。快！你发呆了！开令海下船！一只冰冷颤抖的手死死抓住了我，伴随着女人崩溃撕裂的哭声。林海，你怎么了？求求你们救救他！是秋月，一阵天旋地转。我猛地睁开双眼，刺鼻的高粱酒味直冲鼻腔，视线逐渐对焦。我在船上，我躺在漏风的破石屋里。秋月跪在床边，脸色煞白，满眼是泪。她手里捏着烧红的粗针，正带线穿过我皮肉翻卷的虎口。大夫不在，伤太深，我得给你缝上。她手发抖，眼泪直掉。陈冰穿着半干的风衣站在角落，长舒一口气：“你这疯子总算醒了。那头鱼把你们村的人都看傻了。还有你带上来的那只大龙虾和黑豹，我帮你养在水缸里了。”我点了点头。我看着哭泣的秋月，前世的孤独与此刻的真实感彻底重叠。这一世，我不仅要打下帝国，更要护他周全。继续放生。我声音沙哑。秋月咬牙倒下烈酒，穿针引线，剧痛。我死咬后槽牙，牙龈渗血，没发出一声痛哼。抬起沾血的右手，抹去他的眼泪。别哭，一头鱼而已，要不了我的命。陈冰眼神剧烈颤抖，沉默地别过头。院外突然传来叫嚣：“林海那废物呢？让我看看死了没！”陈天豪带人踹开半截鱼，他走到窗外，看了一眼躺在血泊里的我，不仅没走，反而扫了一眼屋里的秋月，嘴角勾起阴邪阴毒的冷笑。命真硬。林海，那头金枪鱼我拿500块收了。这批货你一个残废保不住。秋月怒吼：“这是他拿命换的！滚！”陈天豪盯着秋月，护肤心切啊。林海，粤海楼想要的从来没有得不到的，你守不住好货，也护不住这么标致的媳妇儿。今天你不交，明天我让你家破人亡！打手们举起铁棍准备砸门，我一把掀开破被子，光着上身，胸口渗血，不顾刚缝好的手臂，我单手抄起床边那把沉重的开山斧，一步步踏出房门。目光如狼，死死锁定陈天豪，没有废话，只有玉石俱焚的杀气。陈天豪对上我的眼睛，脸上的张狂僵住，他打了个冷战，他知道再往前一步，我会一斧劈开他的脑袋。算你狠，看你能硬到几时。陈天豪咬牙退后，眼神更加恶毒。咱们走着瞧。他带人灰溜溜的撤走，危机暂除，我强撑着起身，得赶紧送货。
秋月死死拉住我的衣角，你手还在流血，我不准去。陈斌也挡在门前，皱着眉，伤口的剧痛让脑子清醒了几分。失血过多，这副状态确实熬不到镇上。我深吸了一口气，转头看向门外，老李叔，去码头买几百斤碎冰，把金枪鱼安置在船顶活水舱里，大足氧气，稳住心活动。我看着秋月，今晚先养着，明早我亲自压车。秋月满眼心疼，长舒了一口气。村里老李头正带着人推房重建，家里到处是泥水砖头，根本没法住人。傍晚，我包了辆拖拉机，带着秋月直接来到镇上，在最好的国营宾馆开了一间套房。推开房门，脚下是柔软的地毯。秋月局促地站在门口，连手都不知道往哪放。这得花多少钱啊？钱就是用来花的。我用左手关上门，揽过他单薄的肩膀，去放热水，帮我擦擦身子。浴室里热气氤氲，褪下带血的外套，秋月小心翼翼地拿着热毛巾，避开我皮肉外翻的伤口，一点点擦去血污和海盐。她低着头，眼泪啪嗒啪嗒掉在我的背上。哭什么？我转过身，我怕昨天就这么失去你了。他抬起头，眼神里再无过去的恐惧与防备，只剩下毫无保留的深情。我揉了揉他的头发，林家翻身了，以后我只要你过好日子。秋月脸色一红，轻轻捶了我一下。哎呦，痛痛痛，伤口裂开了！我夸张的大喊。秋月闻言顿时慌了起来，忙检查我的伤口。我一把把他揽进怀里。这段日子辛苦你了。秋月把脸埋在我的胸口。你才是，下次再这样我就不管你了。好。次日，我带着鱼直接去了苏雅的饭店。车刚停稳，2楼 VIP 包厢方向突然传来一阵极度狂躁的惊叫声。苏雅脸色惨白地从楼梯上冲下来，差点撞到我。我一把拦住她的肩膀。发生什么了？投资考察团大领导突发心脏病休克了，他要在我的厂子出了事，这饭店就全完了。一向八面玲珑的他，此刻满是绝望和慌乱。我眼神一沉，这位大领导绝对不能死在这。他要是死了，我这船金枪鱼不仅砸在手里，我计划中建立远洋船队的最大官方靠山也就断了。我拖着一身血腥味，大步冲向2楼，一脚踹开包厢大门。地上，一个50多岁的中年男人正捂着胸口痛苦抽搐，面色已经憋成了骇人的青紫，喉咙里发出拉风箱般的嘶吼。随行的医生满头大汗，倒出几粒速效救心丸，就要往领导嘴里塞。住手！不能喂药！我厉声喝断。我一眼扫过桌上刚动过几筷子的海螺和虾蟹，再看领导脖子上迅速泛起的大片红色风团斑块，瞬间看破死穴。前世我掌控着顶级高端海鲜餐饮产业链，这种极度凶险的重度海鲜组胺过敏休克，我见过不止一次。把它当心脏病治，吃救心丸扩张血管，只会加速毒素游走，当场毙命。医生被我这满身是血的狂态吓了一跳，随即勃然大怒：哪来的疯子！别耽误我急救！他毫不理会，拿着药继续往领导嘴边递。角落里，2名保镖反应极快，瞬间围住了我。站住！双手抱头！面对警告，我一步未退，这关乎我的商业底牌。迎着所有人的惊骇，我如同一头狂狮般硬扛着警卫的威压，猛地撞开医生，一把打飞他手里的药瓶，玻璃碎了一地。他这是海鲜过敏引发的喉头水肿！我怒吼着，一把将快要窒息的大领导从地上提起来，从背后死死抱住，双拳合拢，顶住他的腹部，强行使出海姆立克急救法与暴力的物理催吐。不想他死，就全给我走开！1、2、3！我咬紧牙关，连续3次猛压大领导的腹部，双臂刚刚缝好的麻线隐隐崩裂渗血。伴随着一阵剧烈的痉挛，男人猛地前倾，将胃里未消化的海鲜毒物连同酸水大口大口地喷吐在地上。毒物吐出，大领导喉咙里发出呵的一声长长的进气声。原本青紫的脸色开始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褪去，胸膛剧烈起伏，呼吸终于平稳了下来。我松开手，大口喘着粗气退到一边。首长，随行医生冲上前，飞快地翻开眼睑，摸脉搏，随后犹如烂泥般瘫坐在地上，浑身冷汗瞬间湿透了衬衫。他转过头看着我，眼神里全是后怕与强烈的感激。神医，你今天不仅救了首长，也是救了我们所有人的命啊！2名保镖见状，看向我的目光中透着深深的敬畏。苏雅反应极快，赶忙端来一杯温水服侍大领导喝下。他长舒了一口气，顺势扬起一个得体却不抢风头的笑脸。首长，您刚才可把我们吓坏了，多亏了林海兄弟临危不乱，不然我这巨阳大饭店今天可就真成
了千古罪人了。大领导彻底清醒过来，他看了一眼满的冷气，又看向站在一旁光着膀子缠满血纱布的我，眼中闪过一丝锐利的星光。小伙子，是你救了我。你叫什么名字？领导声音还有些虚弱，但不怒自威。林海，一个打鱼的。我语气平静，没有半点谄媚。打鱼的。大领导上下打量着我害人的伤势，眉头微皱。怎么伤成这样？我不抢话，一旁的苏雅极其聪明的接过话茬，顺水推舟。首长，林海可不是普通的渔民。为了给咱们考察团寻摸一件真正拿得出手的镇海之宝，他刚从死神手里抢过来一头300斤的极品蓝鳍金枪鱼。他这满身的伤，全是为了把这活鱼保下来。现在鱼就在楼下水车里打停呢。300多斤的蓝鳍金枪鱼，包厢里的官员们全都倒吸了一口凉气，面面相觑。在这年代，这种深海巨物简直是天方夜谭。领导靠在近海撒绝户网刮地皮，早晚把海吃空。我深吸一口气，掏出底牌。这片海域不缺宝库，缺的是打开宝库的钥匙。只要有大铁船，我不仅能把这种级别的金枪鱼源源不断的捞上来，我还要在咱们这儿建立第一条直供省城的高端海鲜冷链加工厂，不仅做捕捞，还要做全产业链。一番话掷地有声，在一个浑身是血的穷渔民嘴里，竟然吐出了冷链、全产业链、现代化远洋舰队这种连很多官员都还听不懂的超前词汇。大领导看着我，眼底的赞赏之色再也掩盖不住，突然拍案叫绝：“好气魄，有胆识更有脑子！”他转头看向身后的随行人员：“那头金枪鱼我包了，你明天送过来。另外，去给市信用鹤打个招呼，像林海同志这样有眼光、有血性的实干家，我们必须全力扶持，给他批最高额度的无息商业贷款，一路绿灯。我要亲眼看着这支远洋船队建起来。”大领导看向我，爽朗一笑：“小伙子，给我个面子，今天洗洗手，就留在这里陪我们一起吃饭吧。”恭敬不如从命。我一口答应。苏雅在一旁看着我，眼波流转。从巨阳大饭店出来，下午3点多，秋月还在宾馆等我，但我没直接回去，怀里揣着大领导亲笔签的特批条，1万块无息商业贷款，是信用社即批即放，这笔钱购买一条大铁船。我直奔镇信用社，而我不知道的是，造船厂院墙外堆满废铁皮的暗角里，陈天豪正带着2个保镖盯着我的背影。豪哥这小子搭上了大领导了，1万块贷款100吨铁船，他要搞起远洋船队。苏雅垄断了货源，咱粤海楼就得喝西北风。陈天豪把雪茄碾灭在铁皮上，一个烂赌鬼也想骑到老子头上，带人废了他。废个屁！你没看他拿铁棍那疯狗样，硬碰硬你们全得折进去。陈天豪眯起3角眼，嘴角挤出一丝阴狠。别急，老子有的是办法。信用社大门，我推门进去。大堂经理一看我这身打扮，破褂子、渗血纱布、干涸的鱼血，直接捂鼻子拦人：“出去，出去！金融机构不是收容所。”我把特批条拍在柜台上，经理随手瞥了一眼，脸僵住了，抓起来凑到眼前看了3遍，腿就开始打摆子。您里面请，上茶。15分钟，1万块本票到手。郑国营造船厂厂区码头最里面的泊位上停着一艘30多米长的100吨级退役铁船，军绿漆斑驳，甲板架着重型绞车，驾驶舱顶上顶着雷达罩，钢板厚实，龙骨没变形，就是它了。我推开厂长办公室的门，秃顶老头翘着2郎腿看报纸，桌上半杯凉茶，一盘花生米。厂长外面那艘100吨铁船卖不卖？他从报纸后面露出半张脸，上下打量我一眼，摆摆手：“卖是卖，底价1万。”小伙子，那不是你们村的破木船，别捣乱，走走走。我把本票拍在桌上，正好压住那张报纸。1万船我要了，今天签合同。厂长眼珠子滑到桌面上，一秒，整个人弹射起立，老花镜差点飞出去。是信用查特批的，这账能走流程吗？能，马上。您坐。我叫财务，小王，小王，换茶。不急，我转身往外走。验什么船？状况好得很，退役前刚保养过。我已经踩上了舷梯，上甲板，蹲下抠焊封锈层，浮锈底下钢板实心，没腐蚀穿透。柴油机什么型号？多少马力？厂长之舞，具体参数得翻档案。6135型对吧？通病是冷却水管老化，跑不了200海里就过热。
换过没有？厂长张了张嘴，我已经下到机舱，绕着柴油机转了一圈，摸排气管，看有底壳。排气管垫片渗油不严重，换新的就行。冷却管这段橡胶接头发硬开裂了，出远海前必须全换。厂长站在舱口，脸色从震惊变成尴尬。我爬上来进驾驶舱，拧开雷达侧面板。进化线氧化，能修。舵机呢？舵机是好的。我走到船尾，握舵轮左右转了转。间隙偏大，不影响使用。又走到脚车前拉钢缆，钢链能用，但得备一卷新的。转身看着厂长，冷却管全换，排气管垫片换新，雷达缝线重焊，这3样你厂里免费修。厂长苦脸，这1万块我没还价，但这些毛病你心里清楚，卖之前不说叫什么？厂长脸红一阵白一阵，咬牙。行。车间老师傅给你修，3天弄好，再送2桶柴油，1卷备用钢链，成交。我伸出缠着纱布的手，他犹豫了一下，握上了。合同签完，产权证和钥匙到手，资金、渠道、船只、靠山全盘活了。天黑了，我拦了辆3轮车，直奔国营宾馆。推开门，秋月坐在床边发呆，头发还湿着。听到响动，猛地抬头，看见是我，整个人松了下来。怎么去这么久？伤口又裂了。我掏出产权证，在他面前晃了晃。咱家有船了，100吨大铁船，3天后提货。秋月愣了几秒，多少钱？1万。他脸白了。1万？哪儿来的1万？无箱贷款，大领导特批的。我坐到床边，拉过他的手。秋月，不是拿去赌的，那船开出去一趟远海，最少挣5000，2趟回本。他低着头，手指在我掌心里发抖。我信你，就是怕。怕什么？怕你出事。上次差点死在海里，现在船更大，去更远。我把他揽过来。每次出海前我告诉你去哪儿，什么时候回，到点没回来你去找陈冰。陈冰是谁？帮过我的人，以后你会见的。饿了，走，下楼吃饭。今天点肉。太贵了吧？咱家有船了，吃顿肉吃不起。次日清晨，我先去饭店冷库查金枪鱼。昨天苏雅按我吩咐买了碎冰铺活水舱里300多斤的蓝鳍金枪鱼，躺在冰水里，鳃盖还在吸动，鲜活度保住了。苏雅在后门等着，4个壮汉把鱼抬走。她蹲下翻腮部看眼球，腮色鲜红，眼球饱满，腹部弹性十足。她站起来盯着我，没有冷链车，300多斤金枪鱼保鲜超过12小时，你怎么做到的？碎冰加海水0到4度，鱼体不直接碰冰，中间隔盒湿麻布防冻伤。捕获后第一时间放血，断尾部血管，防乳酸堆积，肉质发酸。苏雅看我的眼神变了。你到底什么人？打鱼的，货款结一下。他进办公室拿出一个信封，1000块，大领导包鱼的全款。另外，考察团点名要签长期供货协议，每月2批深海高端海鲜直供省城，价格你开。协议回头谈，船弄好稳定产量再签。行，但窗口不会等太久。省城还有别的供应商盯着，1个月内给你答复。我走出来，秋月站在租的3轮车旁，手里攥着小本子和铅笔。多少钱？加上之前的还剩1300块。他认认真真写下数字，一笔一画，歪歪扭扭但清清楚楚。走，去供销社。供销社，50米尼龙烂绳2副，重型鱼头3号各20只，防水手电4把，急救胶箱1套，柴油滤芯2个，机油2桶。售货员跑前跑后找货，秋叶跟在旁边，每样记下品名和价格。还有2床厚棉被，50斤大米，10斤面粉，2斤红糖，碘臼1瓶，纱布1卷。秋叶笔顿了一下，抬头看我。家里东西被砸了，得用心置办。他低头继续写，耳朵尖红了。结账时，我看到柜台角落一匹碎花棉布，蓝底白花。这布怎么卖？1块2一尺。来5尺。秋月猛抬头，买布干什么？给你做件新衣裳。身上那件补丁该换了。他张了张嘴，没说出话，把叠好的布抱在怀里，一路没吭声，但嘴角一直微微翘着。出了供销社，主街不长，走几百米就到停3轮车的路口。等一下，秋月停下脚步，指着街边馄饨摊。我想吃碗馄饨。这是他第一次主动说想吃什么。行，你去吃，我把东西搬车上，吃完在摊子等我，别乱走。
我把碎花布塞给他，提着几大包物资拐进旁边巷子。巷子两边是仓库后墙，头顶晾一绳滴着水。走到一半，脚步顿住，前方巷口一辆面包车横停着，堵死了出路。身后脚步声响起，转头3个人走进来，中间光头金链子，右腿打着石膏拄拐杖。海龙哥，两边跟着2个陌生壮汉，腰间鼓鼓囊囊。林海，好久不见。海龙哥咧嘴，露出缺了2颗的门牙。我放下包，后退半步靠起来。腿没好就出来蹦跶。呵呵，腿是你废的账我记着。不过今天不是来算账，有人想见你。面包车侧门划开，陈天豪跨出来，花衬衫外套，黑皮夹克，眼角那道疤格外狰狞。林海兄弟，他拍拍海龙哥肩膀。我跟海龙大哥一见如故，发现有个共同朋友。有话直说。陈天豪收起笑，你最近风头太盛，大领导的贷款苏雅的渠道，100吨铁船一个渔民，吃相太难看了。所以船的产船证和苏雅的供货合同转给我，你的债一笔勾销，另给100安家费，带你媳妇儿去别处过日子。这片海不适合你。不卖。想清楚，你那船可能莫名其妙着火，供货渠道可能被举报，大领导的特批条也可能查出程序问题。威胁完了，说完了我去接我媳妇儿吃馄饨。陈天豪脸彻底阴下来，看了海龙哥一眼。海龙哥从怀里摸出一只布鞋，秋月的，我瞳孔骤缩。你动了他！陈天豪摊手，别急别急，人好好的，在车里坐着，还给买了碗馄饨。林海，你是聪明人，我能从馄饨摊请走他，就能从任何地方请走他。你的船，你的货，你的贷款，加一块不如你媳妇儿一根手指头值钱。我低头看着那只鞋，再抬头，陈天豪对上我的眼神，下意识退了一步，没有愤怒，没有恐惧，只有让人汗毛倒竖的冷。30秒把人完整带到我面前，否则你走不出这条巷道。2个壮汉掀开衣摆，亮出腰间钢骨。海龙哥拄着拐吼：“你以为还是码头上以一敌3？今天你有3头6臂也翻不了！”我突然转身，一脚踹翻墙边堆的空玻璃瓶箱，碎玻璃炸了一地。所有人下意识闪避的瞬间，我从墙角抄起供销社卸货用的铁锹棍。第一个壮汉冲上来，钢管劈头砸下，我侧身让路，撬棍抡在他钢管上，虎口崩裂，钢管脱手，顺势一个突刺戳他太阳穴旁，没戳实，但够他2眼发黑，撞墙滑倒。第2个绕侧面包抄，我上部医疗中他手腕，钢管落地，反手横扫膝弯，他跪进碎玻璃里嗷嗷直叫。10秒，2个全倒。海龙哥缩到陈天豪身后，陈天豪脸白了，强撑：“打倒2个有什么用？你媳妇儿还在车里。”我一个电话车就开走。巷子外急促脚步声，林海，陈斌的声音。他从巷口快步进来，身后跟着4个彪悍保镖，一眼扫清局面。怎么回事？他们绑了秋月，人在车里。陈斌脸沉到冰点，看向陈天豪。光天化日绑架，够你吃几年花生皮。陈小姐，你别听他胡说，请他媳妇儿聊聊。聊天带钢管，陈斌一挥手，车上的人带出来了。保镖分2组，一组冲向面包车，一组封死巷子2头。车门拉开，秋月缩在最里面，双手被绑，嘴贴着胶带，干警跳上去解绳丝胶带。他光着一只脚从车里跳下来，踩着碎石踉跄一下，直直朝我扑过来。我扔掉炮棍接住他，他挂在我身上抖得不行，指甲扣进我后背。没事了，我在。陈天豪被铐住往车里塞的时候，扯着嗓子喊：“是海龙哥飞呀，少栽赃！”海龙哥跳出来：“是你找的我！你说只吓吓他，让他把船让出来。放屁！绑人是你出的主意。”2条狗当场互咬，陈斌冷冷看着，一个字不打断：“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”我低声问：“你救了大领导，我是来盯着你的，找你谈事。到魂滩发现你媳妇儿不见了，摊主说有人把她塞上面车，我沿街找过来的。”他顿了下，晚5分钟，人可能真拉走了。以后你媳妇儿不能再单独落单。我点头。
吉普车发动，带走了陈天豪和海龙哥，绑架之前的劣迹，短时间别想出来。巷子安静了，秋月从我怀里抬头，红肿着眼。鞋丢了，我背你。不用。没等他说完，我蹲下把他背起来，他趴在我背上，双手环着我脖子。我弯腰捡起散落的包裹和他的小账本，一步步走出巷子。林海，以后别让我一个人了。好。回村的3轮车颠了1个多小时，他攥了我1个多小时的手。远远看见村口，秋月突然坐直。那是咱家。3间崭新大瓦房立在那儿，红砖青瓦，院墙比原来高半米，大门刷了桐油，夕阳下泛着暖黄色。老李头站在门口指挥小工收尾，见我们过来咧嘴迎上来。大海，3间正房全完工，灶台盘好了，今天失了火，通风拔烟没问题。秋月站在新院门前，整个人愣住。这是咱家，你的家。我牵他走进去。院子靠墙砌了水泥洗衣台，旁边蓄水缸盖着木板。推开正房门，新床散着泥土石灰味，铺着新棉被。东墙灶台搁着新锅，木框玻璃窗敞亮。他摸了摸灶台，拍了拍床沿，走到窗前推开，海风涌进来，夕阳正沉进海面，半边天烧成橘红色。他站了很久，转身眼泪无声躺下来，走过来抱住我。我有家了，以后谁也拆不了。那晚秋月在新灶台做了第1顿饭，白米饭、炒鸡蛋、紫菜蛋花汤，简单但做得极认真。吃完饭，我坐在院里石墩上看海，远处码头几盏鱼灯在海面上晃。3天后提船，船员还没招，航线没事，供货协议没签，路还长，但最难的一段过去了。秋月端了杯热水出来，挨着我坐下。3天后去提船。新船到了，要跑趟远海试机，海上待2、3天。你在家把门关好，有事找老李头，回来带你去镇上下馆子。他抬头看我，眼睛在星光下亮亮的。好。半个月后清晨，海雾未散，深水码头上100吨大铁船稳稳停在泊位上。冷却管全换了，雷达中焊过，柴油机保养到位，甲板上码着缆绳、鱼枪、冰桶、急救箱，船头铁栏杆系着一条红布。秋月用碎花棉布边角料缝的。他说新船出海得系红讨吉利。我站在驾驶室，手握钢舵，身后甲板上老李头的大儿子李根检查缆绳，干过5年近海，手脚麻利。轮机舱里退伍，老兵老赵在热机，以前海军扫雷艇上的轮机兵，陈兵介绍的。加上隔壁村挖来的老渔民当甲板厂，4个一条船。码头边，秋月穿着新做的碎花蓝布衫，辫子被海风吹起来。他冲我挥了挥手，我按下汽笛。长鸣震散晨雾，惊起一群海鸥。码头上围观的村民全抬起头。老张叔、张婶，那些嘲笑过我的人站在岸边，没人在笑。推满油门，100吨大铁船碾碎白浪，驶出港，驶入深蓝色大海。我的深海商业帝国正式起航。